那么下面给大家讲一个背部训练当中不可或缺的训练动作——引体向上。那引体向上呢，首先呢，它属于我们从上往下发力的这种背部训练动作。那首先给大家一个概念，就是只要是从上往下拉的引体向上啊，或者器械下拉，那么它都属于是发展我们背部宽度的训练动作。那么从前往后拉的，或者从下往上拉的，这种我们也把它叫做划船动作。那么它往往训练的是我们的重点是在背部的厚度。所以说呢，那么如果你想练习背的宽度，就必须要做下拉类的练习。但是同样都是下拉类，引体向上和滑轮下拉相比，那么引体向上更加的基础啊，因为它是一个自重的训练。从我们的力量链条上，它属于是臂链运动，也就是说，我们手臂相当于一个力量链，这个链条的末端是固定住的，我们的躯干是移动的，所以它更符合我们人类攀爬的一个本能。那么它可以调动更多的我们背部以及拉的这个系统的肌群的深浅层的肌肉的参与，所以在初期发展结构。啊，发展我们整体的维度和力量，那么它是要优于下拉的。当然在后期，比如说你的维度已经达到了一定的满意的程度，那么你想更孤立的雕刻背部宽度的一些细节，啊，更有针对性的细节，那么下拉相对来讲是在这个阶段效率更高的，这器械下拉，啊，它是属于是开裂运动，也就是说我们躯干是不动的，我们的手臂的远端是移动的啊，这叫开裂运动。那么回过头来，我们再说引体向上。引体向上的话呢，我们大家想到的肯定就是我们要放开，对吧？然后拉起来，下巴过横杠。那这个是我们在上学的时候体育课就接触到的一种概念。那在健美训练当中呢，如果说你把这个训练目标还放在这个上面，移动啊自己的身体上面，那么有可能你的训练的这个目标肌肉就不够明确，那么可能有很多的肢端、手臂啊、核心、腹部啊，甚至是下肢的接力的这种参与在里面，那么你的背部从发展背部的形态维度上，这个效率就会降低。所以呢，其实，在真正做引体向上，按照一会儿我们介绍的这些技术细节去做的时候，你在你的初期阶段很有可能你是拉不起自己的体重的，啊，如果说你能用我们介绍的这些技术环节去拉起自己的体重，做出标准的幅度轨迹，啊，以及这种所有的细节，那你的背部的宽度在你这个个体上面应该已经很突出了，啊，所以说，在初期呢，我建议大家学习动作的时候呢，选择一个这种可以加配重的器械，啊，先减掉一部分你的体重的阻力，让你的这个负重变得小一些。这样的话，你可以有更多的精力去做出这些细节。那么，你把这些细节发力要领做对，比你现在能把自己拉上去，拉好几个，拉多少个，更加的重要。啊，这个是给大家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建议。啊，然后呢，我们再说引体向上本身呢，给大家介绍三种握法。那第一种呢，就是中等握距啊。所谓中等握距呢，就是你的大臂沿着肩胛骨的平面展开。对，没事，先站在这儿。这是肩胛骨平面，大臂沿着肩胛骨的平面展开啊。然后呢，大小臂呈90度，这个宽度就是我们在引体向上这个动作当中的中等握距。那么宽裕这个握距，自然你的手会打得更开，对，那它就是宽距。那么窄裕这个握距就属于窄距，而且你窄下来以后，你的手朝前，那么你的手臂就会很难受，对吧？不自然，所以说你自然的手就会对握或者反握。所以，一般我们中窄握距都是采用对握或者反握，中等握距以及更宽，我们一般采用正握。啊，这个是更符合我们整个力量链条的规律的一种握法。那所以说呢，我们越宽，它的运动平面越贴近我们解剖面的冠状面。那么冠状面
背阔肌有没有这个功能呢？有，但是不是背阔肌最强有力的主要功能，但是呢它是大圆肌啊最主要的一个功能。所以说呢，当我们摸到很宽的时候，完全在冠状面运动，那么这个时候主力是在大圆肌这一块，背阔肌是一个辅助，所以说它主要增加的是大圆肌的体积，也就是上背的宽度。那如果说我们中等卧距，这个时候我们的运动平面呢是介于矢状面和冠状面之间的一个平面，肩胛骨平面。那这个平面呢，大圆肌和背阔肌是比较平衡的一个发力，也就是我们整个背部从上到下都可以得到一个平等的参与，当然前提是你肚子要做对。那这个情况，这个时候呢，对我们整个背的从腋下一直到腰部起点这个位置的宽度啊都会有帮助。那么更窄的卧距，这个时候我们就完全在矢状面运动，那么它的运动幅度更靠下，那么这个主要就是背阔肌的最主要的第一功能肩伸。那么大圆肌也有这个功能，但是这个时候这个功能对于大圆肌来讲它属于第二功能，所以说大圆肌在这个动作当中它就变成了一个协同肌辅助肌群，背阔肌是最主要的肌肉。所以说当我们做窄距的时候，那么最主要发展的是背部更靠下的，也是体积更大的啊背阔肌这一块的宽度啊。这个概念首先大家先明确了之后，我们再去讲依次讲这三个做法的细节。好，那么还是刚才我说的，你加上配重以后，其实和不加配重这个动作你做对了是一样的，只是说你负重的轻和重的区别。所以呢，建议大家呢在初期学习动作的时候先抛弃一些虚荣心啊，不要觉得我怎么连个引体向上都做不上去。我可以告诉大家，如果说你没有经过系统的发达背部训练之前，如果你真的用背来发力，你真的是拉不上去。那你拉上去了，可能很多就是胳膊啊其他的地方使劲，背在里面参与的很少，那这样你反而很难去把背发展起来啊。所以说初期更理智的做法是我们用配重先减掉一部分体重啊，这个时候让你的目标肌肉能够有机会更多的去参与进去。好，那我们先做能够最平均的去练到我们整个背的这种握法，也就是中握距的握法。好，手对握到这个位置差不多，对于他来讲这是一个中握距，然后我们要采用半握或者叫勾握啊这种方法。握住之后呢，大家注意，有的人握的时候他是完全勾在手指尖上，这个呢就是不理想的一种握法，因为这个力会在到达你手臂之前会经过很多手指的关节，那它就会折损掉很多啊，非常不稳定。所以说一定要勾到你的这个手掌和手指交接的这个位置，对，这个是最稳定的啊。同时呢，我们要有一个去掰弯这个横杠的这种意念，这样的话呢会让这个力从你的手臂后侧后表链直接通到你的背部啊。如果你没有这个力，那么你的曲肘也就前表链会有更多的参与啊，这是一个重要的发力细节。好，然后我们上去，对，那跪的这个位置呢，基本上你的膝盖要略微的比你的手靠前一点啊，因为对这样的话从重心上来讲更有利于让我们的这个阻力施加在我们的背部